荷蘭馬斯特里克特第二集。荷蘭馬斯特里克特地圖。荷蘭東南部馬斯特里克特市，它位於默茲河、馬斯河沿岸，朱利安拿運河、烈日、馬斯特里克特運河和南威廉運河的交匯處。馬斯特里克特是荷蘭東南地區的主要城市，距離比利時邊境僅2英里（3公里）。馬斯特里克特是一座生活樂趣之城市。馬斯特里克特是一座生活樂趣之城市。讓皮耶或稱揚彼得明克勒斯1748至1824年，是一位荷蘭學者，也是瓦斯化和照明氣體的發明者。馬斯特里克特是一座生活樂趣之城市。馬斯特里克特是一座生活樂趣之城市。馬斯特里克特是一座生活樂趣之城市。馬斯特里克特市政廳。讓皮耶雕像、瓦斯化和照明氣體的發明者。馬斯特里克特是一座生活樂趣之城市。馬斯特里克特是一座生活樂趣之城市。聖瑟法斯大教堂是一座羅馬天主教堂，供奉聖瑟法斯，位於荷蘭馬斯特里克特市。這座建築風格混合但主要是羅馬式的教堂，位於哥德式聖約翰教堂旁邊，背靠着市上的主廣場。默茲河、馬斯河岸邊的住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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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麥茲河、馬斯河岸邊的住宅。麥茲河、馬斯河岸邊的住宅。馬斯特里克特的老橋。威廉敏納橋是一座橫跨馬斯河的橋，建於1920世紀30年代初。這座宏偉的七拱橋建於13世紀，以其聖瑟法斯雕像而聞名。馬斯特里克特的老橋。威廉敏納橋是一座橫跨馬斯河的橋，建於1920世紀30年代初。這座宏偉的七拱橋建於13世紀，以其聖瑟法斯雕像而聞名。前面中間的建築物是我住的酒店，馬斯特里克特酒店。前面中間的建築物是我住的酒店，馬斯特里克特酒店。馬斯特里克特酒店。馬斯特里克特酒店。馬斯特里克特是一座生活樂趣之城市。馬斯特里克特是一座生活樂趣之城市。參觀業餘無線電博物館。業餘無線電博物館展出了大量荷蘭大小無線電製造商的產品，主要來自1915年至1935年期間。由於飛利浦已經在許多其他博物館展出，因此這裡的重點是所有其他荷蘭製造商。博物館擁有獨特的 NSF 荷蘭號誌設備廠、無線電接收器收藏，以及大量的無線電雜誌、書籍和公司文獻，尤其是1900年至1940年期間的收藏。馬斯特里克特是一座生活樂趣之城市。聖瑟法斯大教堂。
聖瑟法師大教堂。聖瑟法師大教堂。查罪德科克先生，他的兒子。Thanks for your watching. Goodbye. 感謝你的收睇，再見。